我同桌人真的特别好，每次都被我弄哭。我初中的时候跟我同桌就这样，我逗他。因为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同桌就是我俩在一起一个学期了，你知道吗？一个学期了，上半学期他一句话都没跟我说过。哦，我不知道到底怎么能激起他的情绪。谢谢饼子，谢谢饼子，气球。不跟饼子玩，饼子给你送礼物，不喜欢饼子。哦，那完饼子给你送礼物，那你别给饼子打岔。你真他妈坏！你给饼子，哎，你这怎么说这话，小孩？我现在是初中生。我现在地痞流氓，我说你初中你不能是这个状态的，初中其实已经是有点正常了，只不过那时候心智不太成熟罢了。啊，真的假的？我初中是没上过初中啊？我上过，但我初中就这样。初中也这么说话？对，我初中也这样，我跟我同桌也这样说话。因为我同桌其实人特别好，我到现在其实都还记得我那个同桌，我同桌人真的特别好，每次都被我弄哭。你知道我同桌属于哪种吗？我说实话，我上课我就不怎么学，就是老师说就答应着，但是我也看。然后我同桌就属于字写的又好看，然后长得又很漂亮的那种，但是每次考试就是没考过我，每次我就差1、2分，他每次都第一个学期他一直没跟我说话，然后呢，第一次考试我俩说考试，我考55，他考50，他给他整哭了，他真哭了。你知道初中开始考55了就？对，什么学科啊？数学啊。啊，那我没话说。第一学期我考55，他考50，他每天学习学的都这不行了都，他考50，他考50。你看他有50卷子不让。哦，好，55。好，你考多少？不给你考，你不能说话，姐，你一句话也不能说。一句话不能，对，你不能，他一句话都不跟你说。对，他一句话不跟我说的。平时我在里边靠墙坐，我说我要出去，就俩人坐嘛，我说我要出去，正拍他起来。他不承认不起来，他更贱，你知道吗？我说他把桌子挪走，让我出去，让我出去。我看一眼，然后爸给撕坏了。这时候一抢，4块1个甲。我操！你天天学习，你考50，我还考55的，笑死我了。然后其他什么，他考多少啊？考50，甲上撕坏了。这时候你要哭了，姐。哎，你别哭，我跟你闹呢嘛。别哭了，闹着你了。你还咬我！我那小子根本就这样，那小孩特别好玩。你这时候你要开始给我告老师了，你要走。告老师，你不能告诉我你给我告老师，你要悄去告啊！你要悄去告。对，你去了你就走了，我不会从下面看的。我这班什么都不干，现在好回来了，开始告完了。好，现在老师开始叫我，让我出去站着了。老师这时候让我出去站着，姐，你假装老师，行，你假装老师，你得点着我说嘛。最后让我出去站着。有的同学啊，自以为自己的分数比自己的同桌好一点，就开始随意的欺负人啊。朱琳琳，朱琳琳说谁呢？你考分高啊？你考55，你给50的骂哭了啊？你真有能耐，你现在我没骂他。对着话，出去站去，出去站着去，快点！李佳，你真行！我小时候就这样，你真行，真够高老师。咱班有的同学啊，这就是反面教材。我说的站着你满意了啊？这就是反面教材。咱班绝对不会出现不团结的情况出现啊！让我发现一个就像朱琳的这样出去站着，这节课站着上啊！老师，我回去拿本儿。真行，以后我不会跟你说一句话。老师，我拿这些册，起来。以后再跟你说一句话，我是狗。老师，朱琳琳刚才回来之后又骂我了。你他妈！我同桌他不会再给我告老师，他开始心疼我了，他告我摘节课。他还心疼你？对，我说我再不跟他说话，他慌了。他就慌了吗？对啊，又不烦他了，好了，让我回来坐着。我不跟你说话。老师讲到这儿了，这儿，你又没跟我说话呢？开始默写了。一人拿出一张纸，给撕完了，谢谢。说句话，我不想看你的，你现在能对吗？
就这样我俩就好了啊，然后就也都笑了就好了。然后每天我都特别烦，因为她属于那种特别文静的女生，你知道吗？她特别文静，她就有的时候特别想说我，但是她不会骂着我啊，她不知道咋骂。你骂我，哼。她真的会这么骂我小狗。好，那我小狗忘记是2点3点这样3个点。好。好吧，你写错了，你不是这么写的。你他妈，你平时你不听啊你？我看你学那么挺来劲的，我听你不行。哎呀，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。哎，这节地理课，你看着老师，你记。他不找你这样？他不的，他不找你，他不的，我就躺他腿上这么玩儿，天。我靠，我做我这个，我因为我靠墙嘛，我就这样，这么靠着，我就玩手机，然后跟我后座说，哎，你看一热点，在玩我的世界，玩我的世界，进你那个房，上回那个上凯哥那个房。你这是初中啊？对啊，初中啊，因为小学刚才是。初中你懂得玩我的世界呢？当然能玩我的世界了。那时候你有手机？有啊，大家都有手机啊。哦，那是我有手机，对，我小时候6年级有手机，处对象呢。啊，不对，初中有手机，处对象。玩我的世界那时候还是老版的我的世界，还不是中文呢，还是好像还盗版，还有葫芦侠什么的快板这些。能自己改，可好了。建的房子，这回建的房老厉害了，我看就是他那房，你给我删了那房，别删我那房。能不能别说话？我说话也不影响到你，因为你压根没听。那你帮我写一个，我就不写了。求你了，你给我写一下子。你学习那么好，给我写一下。你气人太深吧？那我每次这样说的时候，我很开心。求你了，课代表，数学课代表，快点写一会儿，快点写了，数学。没人写，我不陪你。我虽然没写，我不陪你呢嘛。你写字比我写字好看，我新买的本儿这是，我不想自己写。那老师一下就能看出来了。没事，这笔记没事。我新买的本第1页，我不想自己写，我第1页都给你写了，我对你好吧？我娘，什么我娘啊？这是鹅。哦，我娘。鹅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我娘啊？不好意思，我同学，我同桌当时那同桌真的特别好，我觉得他自闭症让我治好了，甚至我觉得，哦，那确实有可能。他不说话，他1学期都没跟我们说过话，他下课他也不出去，他在学校上厕所，他也是自己一个人，我都看不到他上不上厕所，因为我每次回来的时候，上课回来他都在这块坐着呢。那确实，这种小孩确实我会狠狠的跟他说话的。我觉得越不跟我说话，我越跟他说话。特别气人。他特别努力的学习，但学习特别次。我说的，你写的真好看。行，以后你写，以后买的第1页都你写。我那天买了一个默写的那个单词本儿，等到写，不是等到老师说听写的时候，咱就从这个本里头直接撕，就别撕咱俩的本了，咱撕这个本。行，那你明天你买一个那个方格呗，我买英文本。你买方格本行吗？我妈不给我买，你得特别信任答应这个，你得特别好，你下得买2本甚至。他就这样，我说完了，他甚至要买2本。现在不给你买拉倒，不给你买那就撕你本，你帮老撕我本。他后期我已经不买听写本，他就夸撕我本。你也不用撕吧，这样。给同桌干成讨好型人格，要么自闭一下，要么变成讨好型人格。